镜头继续刷来去平湖，看到平湖万湾过去互人俄罗斯旧壁的故乡。平湖县政府因为安尼开200多万真拍手做这只大只海龟的公共造景，采伫咧万湾，希望会当变做拍卡新地标。不离个这大只海龟拄拄做好势，引起有人学了，嘛有人惊体甲无一块好。有人讲水，嘛有人讲亲像加纸的色水。另外，平湖西施、海龟石斑鱼，也佫有结背囡仔遐，同款嘛是一人讲一样，无人讲亲像。真大只海龟爬墙花，这是平湖县政府为着要推动观光，伫咧望安乡打造一只超级大只海龟的公共造景，要结合当地历海龟的特色，变做观光的热点。来看这两粒目睭金细细，后壁佫有一支马溜，不过远远看过去，就是有淡薄仔奇怪。毋若是四只脚直直徛着，就连色水看起来都哪亲像是有问题。颜色不太 OK， 可以再漂亮一点。毋若是民众看了感觉怪怪，就连相片放去咧网络，嘛声去讨论，讲这个色水看起来哪有淡薄仔亲像是假纸。阁有人质疑无观光的效益，渔民阁笑讲今年土兔鱼掠较少，即马大海龟来啊，敢讲这是代表讲句？加一条，这两天啊，大头兔拢咧讲句，啊，今日看这只阿文国讲的啊，吸引观光的性质，怎么说？然后也不能玩，拍照嘛也没什么意义。很棒啊，带动观光啊。颜色嘞？颜色你觉得会不会？颜色做得很像啊。投资200多万打造的大海龟，城内无共的评价，但是来看平湖这几年创造的公共造景，参像是去背倒顶悬的吉祥物，互人讲做是龟翁啊、跨海大桥的怪面鱼，即马阁加上这只大海龟。那颜色的部分，我相信艺术家也有他专业艺术的这个眼光。特别有创意的大海龟，是希望会当嘛有亮灯仔的功能，艺术品才当完成，就成功来插入这个话题。啊，若是水也是歹，就是个人的想法啦。记者综合报道。